民进党的党主席副总统赖清德早起访问着立委何志伟的性骚扰事件，伊是强调讲，民进党会以一贯的原则来处理，严肃面对每一个人发生的性平事件。另外，国民党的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是搁在批评民进党拢无的反省，搁想要用暗砍。针对国民党立委傅昆萁甲党内的性平事件，侯友宜是强调讲，党内会积极调查。 民进党性骚扰事件还未结束，佮爆出党内立委何志伟8年前疑似公开蒙手也漏电话。早起，民进党主席赖清德出席活动表示，民进党会秉持一贯原则处理。民进党是一体的，并没有分哪位党主席啊，我们大家都一样坚持理想。如果有问题，那我们就解决问题。 啊，严肃面对每一个人所发生的各项性平的事件，啊，民进党会秉持一贯的原则来处理。赖清德表示，会严肃面对每一件性别平权，也毋过对民进党处理性骚扰事件的态度，对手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出席活动表示，民进党以民主进步为上大价值。 也毋过对性骚扰事件的处理方式甲态度，选择着包庇甲暗砍，违反性别平权。民进党无反省的能力，不但没有反省，更重要还包庇这些案情，让这个案子不敢往上报，这是相严重的代志。所以咱大家要深思的去检讨，咱唔惊拄到代志，代志无可能都无发生，但是咱来检究。 拄到，咱来快速处理，还受害者一个公道。对国民党立委傅昆萁向爆出疑似性骚扰事件，侯友宜也表示会积极调查，绝不宽待。若着两党拢陷伫性骚扰事件风波，啥物人会当专心地体，各界拢咧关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